受過傷的血都也是平常，無謂讓昨天犯錯後輕傷，變做終身重傷。受過傷再結巴仍倔強，有天最終勝得我。畢竟也曾嘗過，都不只會後悔麼？傷過算什麼？失去算什麼？因這世上曾有着你，也不會算白過。慶幸那天你捉緊過我，曾被愛着上一課。相愛算什麼？因這世上曾愛着你，怎我也不枉過。再倦透的我，照舊還可無憾去等多一個，不致後悔當初。再疲倦的我，照舊還可無憾去多等一個。就算世界都撇下我，又有何不可？相信有日緣分為我揀選一個。傷過算什麼？未算坎坷。慶幸我懂得感激過往，期待更盛放的我。